这个选的这一切我要背五首就对了，完整无误的背出的话，我们就会在大热门做一个这个宣传影片，然后放一年，一年，对，时不时的就会跟大家宣导一下，所以这个领养代替购买，我们的宣导要靠你了，宪哥，好，不要给我那么大压力，有压力，有压力，我们宪哥加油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说宪哥，然后你们说加油加油加油，好不好？一二三，宪哥，加油加油，宪哥。宪哥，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好，我们画动算哦，记住了吗？挑战开始，我们要开始旋转这个转盘了。宪哥，请射！我们来看一下，宪哥射到的第一个是哪一首呢？请看，李商隐的。锦瑟，锦瑟无端五十弦，一弦一柱思华年。庄生晓梦迷蝴蝶，望帝春心托杜鹃。沧海月明珠有泪，蓝田日暖玉生烟。此情可待成追忆，只是当时已惘然。完全正确，完全正确，完全正确。哇，还 OK 吗？好好昏呐！来了，请射。哇，怎么一见面就那么难呢？李白的《送孟浩然之广陵》，故人西辞。黄鹤楼，烟花三月下扬州，孤帆远影碧书尽。不不，确定吗？确定吗？孤帆远影碧山尽，但是有些古书它也会写碧空尽。好，这两种都可以，但是我们的国文里面写的是碧山尽。对，我爷爷念的是碧空尽，所以我决定。孤帆远影碧书尽，那是现代年轻人才碧书尽，不要乱讲，你还在搞笑。孤帆远影碧山尽，唯见唯见长江天际流。好啊，答对了。来来来，下一个，下一个，转。我通通射中黄的，你好黄哦，来看一下。哦，哎，这个应该蛮简单。卢纶《塞下曲·其三》，月黑雁飞高，残余夜遁逃。欲将轻骑逐，大雪满弓刀。好。哦，这个压力太大了。哦，现在完成三首了，宪哥剩两首，剩两首哎。我第三句差点忘记，突然间有一堆狗狗的头一直靠我这么近，完全腰哎了，就腰哎，给你点压力哈，转转转转转，射个红的，换颜色吧，换颜色了。啊，杜牧秋夕。学友哥，学友哥，冰哥，压力好大，怎么办？很难背。靠，每次背这个狗都睡，冰哥都累了。哇靠，压力很大。对圆满这个任务有信心吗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应该是没办法。银烛，秋光，冷画屏。青罗小扇扑流萤，天阶夜色凉如水，坐看牵牛织女星。耶！完成了四首，完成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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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完
快不行了，快不行了。Last door, last door. 快！哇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还有，来。宪哥，你设的不是黄色就是桃色，哎呦，哎对，蛮适合你的，来，蛮符合你的本性，哎，哦，这个王之涣出塞，出塞嘞，黄河远上白云间，一片孤城万仞山，羌笛何须怨杨柳。春风不度玉门关。加码！还 LG 还要送东西是吧？是啦，要不然干脆就全部都背一背。对啊，全部背一背。怎么可能？因为大家很感动啊，因为你背这么多，是吗？然后这样就是我们这感动精神，宪哥背那么多为了狗狗，然后让大家看到这个，就是可以再多捐一点钱，对，多捐一点嘛，对，多完成我们就多好了，多贡献。正确答案，宪哥，我就是正确答案。你帮他们背出了唐诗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你到护生园去，3300只狗，一个人亲你一下，这么好啊？对啊，哇，那我一定要好好来背一下，好。再加码个两首嘛，直接就来了，我湿了就背了，都可以。好，宪哥来了，假的。我湿到什么背？我总真的有用心哦，1000多首啊，哇塞！你这样挑出来，看一下宪哥的下一首，不会的，我就说不会，就说不会。好，来，请看一下，来，好，这一首真的会，好吧？吓我一跳，吓我一跳。杜秋娘的金缕衣，劝君莫惜金缕衣，劝君。洗取少年时，花开堪折直须折，莫待无花折不到，莫待无花空折枝。哎，黑了。